中国驻泰国大使馆春苗行动打完针了啊。哎，我戴着大使馆发的口罩，然后打着中国的科兴疫苗，感到伟大的祖国对我们这些在国外的侨胞们特别的关爱。祖国万岁啊。、哦、要哭了吗？啊、哦、好吧，好嘞。嗯，今天要去打针了，嗯，然后老早就起了，吃个早点。我看了大家的评论啊，说早起要喝杯牛奶，面包加个茶。哎呀，要打疫苗了，好激动啊！带好了消毒水、口罩，那包让我给放车上了。咱俩俩真是好幸运呀、啊，都能抽到儿童节呀、啊！是啊，儿童节礼物是吧？六一儿童节永远快乐！护照都带了是吧？咱们今天要去曼谷医院啊。OK。走。估计待会儿我们得在车上待一会儿，然后你看呢，我们先加个油。人家这个把车窗户全都给擦了。服务还挺到位，待会儿还再送瓶水。现在这个泰国油也稍微涨了点价啊，之前是26点多，现在是27点多。那合着是5.7块一升啊，这一个车加满1550，还送了几瓶水。OK OK。Thank you, thank you. 哦，1500。OK, thank you. 我们来到曼谷医院了，找点停车场。今天应该都是咱们的狂欢节啊，芭提雅的第一针呢。这是早上9点半啊，停车场全满了。全是中国同胞啊！好，走吧。对，在这边。来到了曼谷医院旁边的一个小棚子，户外的，露天的。哦，这小姐姐都好漂亮啊！是疫苗，疫苗啊 ，OK， 你是预约，你的预约是几点？今天啊，我是10点、11点、10点到11点 ，OK， 10点到11点，嗯、哦，要检测体温。哦，好的，哦 ，OK 了。哦，然后在这儿填个表，在后边有注意事项。这都选不是。对，目前有严重疾病。哦，好吧，它有条不紊的量血压，量完血压，然后引导我们。然后带我们填完表格了，这是量的血压体温，哦，他们也要签字。我们进入了，哦，让填表。哦，我的正在输入信息打表。哦，有人帮助，怎么样？啥？哦，这服务真是好到位啊！这曼谷医院。哦，坐下，坐下。
哇，这么多人呢！现在这个打的是科兴的疫苗，这都打完了，在这儿待半个小时。然后他们就在这儿问 ，everything OK 没？那就可以走了。这个是跟曼谷医院合作的。好了，我们现在要回家了。现在心里是不是觉得踏实多了？哎呀，开心啊！开心啊！没事儿的，我姥爷都快八十了，还打了这个针呢。在祖国，在中国呀，在国外呀，感觉是不一样的。嗯，在国外，我们在泰国打，啊，我们在泰国打到了来自中国北京的科兴疫苗啊。然后这是曼谷医院里边，之前给你们拍过这个什么。便利店呢、啊、小超市啊，还都挺方便的。行了，我们要回家了。这次一共是有5600个疫苗送到咱们芭提雅，然后之前曼谷那波已经抢了3-4次了都没抢着，这次终于抢着了。第一天儿童节打好了疫苗，接下来等着22号吧去打第二针。对呀、啊，不然去曼谷我们就……对呀、啊，我们这边还好。所以啊，当你身在海外，能够收到来自祖国母亲给送来的疫苗，真是特别感动啊。然后，因为他像有些泰国本国人，他们都根本打不上疫苗的。然后我们现在已经都打完疫苗了，感谢祖国母亲对我们的关怀。哦，一分钱没要哈？是啊，就打针，一分没要。之前我看新闻，我还以为会那个要每人交点钱，然后最早说咱们是属于外国人嘛，然后咱们打针去需要花钱的，花点手续费。但对，但是最早是说咱们打这个疫苗都要自费，然后变成咱们交点手续费，现在是一分钱都不用交。是交点服务费。就是他给你护士打针的钱嘛。对，因为他是泰国人打。对，但是就是，但是现在越来越先进了，越来越理性化了，对，人性化了。到这儿就打了，一分钱没让交。嗯，不用交。当时我还觉得，我说哪怕多交点钱，我都想去打呢。但是当时就没疫苗嘛。得交服务费，结果一分都不用交。这就是曼谷医院啊。然后我姐她生孩子在这儿生的哈。然后在泰国服务都很好，不过他们这个之前我来这儿看过病，那个服务简直特别到位啊，就稍微也不算贵，就正常嘛，买个商业保险什么都比较便宜。弄呗，我觉得也是，就到那儿之后啊，他所有的一个人负责一个事儿，然后就给你测血压，弄这个弄那个，盖章查护照，大概得有10几个流程吧，就10几个人帮我们负责全部弄完了。你看看那个，你看那个泰国人买彩票啊，他买这东西还都挺上瘾的，就每次就背一个小匣子，然后就在那儿挑，哎，几群人往那儿一站，在那儿挑号码。估计跟咱们这个国内这个福利彩票点啊，然后是一个性质，但是人家这都是流动性的。昨儿我们去冲浪，我记得这个还是这个是他的裤衩，然后冲浪冲得这么刺激吗？我们当时俩人买了一样的裤衩，这裤衩挺便宜的啊，然后但是它只有一个口袋，然后都已经给冲烂了，但我想真是想不起来了，到底是这个裤衩是他的还是这个是我的。这儿打完针了，吃根冰棍啊，711里卖的哈根达斯，太贵了，50块钱一盒。嘿，这不是说是抹茶味的吗？这外边也不知道好不好吃啊。
感觉有种炸烧饼的感觉，外边脆的，这里边是抹茶，还有一层巧克力还是什么玩意儿，没那么好吃，还是咱们这个老冰棒好吃啊。哎呀妈呀！欢迎你们关注啊，泰式达达达。